目前我已经将这个风扇的异音给解决了。我原本是拿吹球来做清洁，但后来发现插回去之后异音还是一样，最后我就使用这个镊子。可以看到这个风扇是由前往后都进去的，所以我使用镊子顶住这个上及下，要记住是黑色风扇立方，然后用力由后往前一推，可以看到吗？这个风扇就起来了。之后呢，用棉花棒将这个转子内部以及这个电极四周都清洁干净，然后呢，加一点固态的润滑油，也就是黄油。我是使用含有金属润滑剂二硫化钼的黄油，点在中间，随后将其插回去，再安装回去之后，就发现异音已经排除了，那以上提供给各位网友分享，当然之后也会持续追踪啦。另外，如果真的是损坏没办法维修的话，可以去电子材料行询问，直接比对，拿传感器到门市现场去对比型号，直接做更换。目前网络上我有看到纯更换风扇的话，料价是210啊，有点贵。那也欢迎各位网友提出一些解决的方式来讨论，造福其他购买小米清净机的其他使用者。以上。